大家好，我是白书正，影视有话直说，解读电影《五月雪》，不知不觉的来到了第4集。其实我不认识电影团队的任何人，也不是为谁打广告，就是纯粹一位观众，就因为太喜欢张吉安导演的这部电影，所以就停不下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些观影心得。只要任何一部好电影，我都会这么热心的，还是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如果没有你们的点击及支持，我应该也写不下去。不管后面几集的反应怎样，我会坚持写完我想写的电影感受。今天我也照旧从3方面来讲解《五月雪》的剧情分析，希望给大家不同的观影视角，也希望激起大家的火花。第一，选择银幕和音效出色的戏院观赏。我必须说，像《五月雪》制作这样出色的电影，如果在普通的戏院看，效果真的差了一大半，甚至电影的撼动力会减少一半。所以为什么有些观众会觉得无感，应该是选择银幕音响没有这么出色的电影院。我第一次是在 Starling Mall GSC 看，电影是放在第6厅，这厅的银幕非常宽大，而且呈现 U 字形，几乎每个角落都可以看到。因为银幕大，座位也很靠近银幕，感觉很贴近观众的视觉。千万不要选择太前的座位，不然要看完整个画面有些辛苦。我必须赞赏这个厅的音效，电影的音效是从4面8方而来的，所以在暴动的那场戏，风声、呼啸声、卡车声、爆炸声、屋顶掀动的声音等音效会从不同的角落出现，电影高效的声音设计也随着音箱在不同角落的声道出现，让电影呈现一种超高的真实感。所以如果你要感受电影的质感，建议大家去找音效和银幕出色的戏院看。第二，1969年上半场戏的一些重要细节。无可否认，上半场戏是整部戏最精彩的部分，也有很多重点戏可谈，我就简单的说一些重要的。首先，官员派蓝登记给小贩，戏班班主询问他孩子为什么还拿不到，这段戏带出那个时代的现实，很多持有红登记的公民因为某些政治因素迟迟不给这些公民蓝登记，尤其当时华人人口有37%左右，如果增加蓝登记，华人的选民人数会大增，会大大的影响到大选选举结果。这也是为什么这些南来的华人为什么那么难拿到蓝登记，就算是换到现在，仍然还有些华人还是拿不到蓝登记，也没有投票权。接着暴动之后，躲在戏台后面的人跑到戏院去敲门，他们的亲人或朋友应该都是在戏院里看戏。我非常喜欢乐评人戴伟民的解读文章，几乎都把电影的重点说完了，尤其谈到为什么戏院大门不能敲开。他解说电影是投射冤屈，叩门不应，深渊无门，与69年事件的罹难者的心情同出一辙，正是电影的一种隐喻的手法。我们不能以写实的逻辑去思考这段剧情的安排。被马赛克掉的一些镜头，除了挂在街上的党旗标志，还要在店铺看到壁上的张贴，据说是写了一些古老文字，不知道文字里写些什么。还有在戏台上的庆祝神诞的文字，如果有看过完整版的观众，麻烦请留言告知大家。上半场最重头戏应该是大卡车的那一幕，导演选择以卡车下的角度来拍摄，隐藏去了人物的特色，只以车油血渍去呈现历史曾经发生过的画面，加上小男孩受伤后哀苦求救的声音，真的太震撼人心了。导演没有刻意突出冲突中的任何肤色，只是交代了真实事件的历史时刻。其实任何一方都是受害者，都是在政治争斗下的牺牲者。电影的诉求其实很简单，只希望当局最后能做出历史交代，还原所有的惨案事件的真相。第三，拿督公神代表着什么？拿督公神是一族人物，为什么会称为华人祭拜的神祗？电影对拿督公神的特写其实有很特殊的华人文化信仰符号。根据资料，这种信仰可以追溯至19世纪初，初到南洋的华人将当地的神灵结合了中国民间信仰，以香烛、水果、明钞的传统方式祭祀，祈求庇佑地方的安宁。
后来也成为华人住宅区、工商业空旷处的角落，都会专门供奉拿督公的神龛，就像是变版的中国土地公，已经把土地公本地化了。神龛内有香炉、神主牌、令旗等道教法器，是马来西亚独有的华人信仰。好了，今天我就讲到这里，下一集开始将着重于下半部49年后的阿英及戏班班主窦娥的剧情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敬请点赞，开启小铃铛，收藏及订阅，谢谢大家的观赏。